左公子，看来昨天晚上并没有喝多啊。多与不多，还不是你说了算。左公子，好功夫。昨晚失态，多有得罪。得罪是假，失态是真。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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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嘿。 打了几个回合，你都不落下风，果真好功夫啊！承让，还是你更胜一筹。不过你的招式太狠，招招致命，不适合你。行走江湖，不是我点别人死穴，就是别人置我于死地，恩恩怨怨，何时才是了结？楚渊，你我本不该深陷其中。 没有不该，只有已经，务须多言。那你为什么还跟我来这间镖局？你误会了，我是为了帮陈大娘。再说，我也需要一个容身之地。哎，看呐，那不就是高富帅吗？哎，对啊，他怎么在云将军的马车上？哎哎，兄弟，哎。 快看快看！那是云将军府的马车哦，听说跟在后面那个骑马的小伙子就是云将军的女婿高福帅。哦，是吗？福帅，云烟怎么这么快就返回了？怎么不见陈三六呢？ 什么？福帅应该是在回家的路上，怎么突然之间返回浣溪镇？我得问清楚。既然福帅已经回到了浣溪镇，你随便什么时候都可以问他，何必急在这么一时呢？这个还得从长计议。我想，是时候去见一见义父了。左妃，我有一事相求，不知道你可否愿意？经过了这么多事情，我觉得大娘一个人在这里，楚月，左妃。 粥熬好了，快趁热喝点吧。好的，大娘，我们就来。记住了，好好做大娘的干儿子。楚月，我喜欢孝顺的你。 老爷回来了。
在此稍候。麻烦了，师爷。别再责怪他了啊！娘，您怎么了？请大夫了没？病了就待在屋里啊，女儿去给您请安就好了。娘没病，娘就是想你啊。哎，看的都是心病，只要你回来了，啥毛病都没有了。是真的吗，娘？那要不要请郎中来看看你啊？娘真的没事，娘就是太想你了。娘，你怎么都瘦了呢？你不在娘身边，娘吃不下喝不下的，每天晚上也睡不着觉。娘儿，你说你为了这种婚事怎么就离家出走了呢？啊，娘，对不起，我以后再也不会这么鲁莽，让你担心难过了。好了好了，人都已经回来了，夫人，你也别太伤心了。师爷，哎，你不是说高福帅随着云烟回到欢喜镇了吗？人呢？报告老爷，高少爷觉得自己愧对小姐，自揣是戴罪之身，不敢贸然进府谒见。他倒是有自知之明。就像他这样风流成性的，害得我们家嫣儿这么伤心，还做出了这么多事情。就算他进来了，我也会把他轰出去的。嫣儿，爹就等你一句话了。你走了这么久，爹爹也想通了，不再坚持。是啊，嫣儿，你给娘一句准话，你就那么讨厌那个高福帅吗？其实都是误会，对不对，小姐？误会？什么误会啊，小蛮花，不许乱说。嫣儿，当初定下这门婚事的确有些仓促和不妥，本以为高家公子是个正人君子，而且也算是门当户对，爹爹就答应了，没想到他风流成性。既然这样，爹爹就不再逼你了。是啊，嫣儿，趁着高公子还在门外，咱们就把这件事情说清楚了啊。要不叫高少爷进来当面说说清楚。小姐，不行，我不想见到那个人。爹，我的决定一如当初，就是希望爹能把这门亲事退掉。此话当真？好，我这就去把当年高家给我的定亲信物还给高福帅，取消两家的婚约。老，燕儿，一路辛苦了，要不然先回房间休息吧。啊，小姐，还是先别休息了，您快点去阻止吧。要是这样下去，你和高少爷的缘分可真就没有了。没有就没有啊，谁稀罕呢？燕儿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快告诉娘啊！娘，我先回房了。小姐，小姐，那就好好休息啊。小姐，小姐，哎呀，你不要再说了。小姐，你再好好想想，高少爷这些日子是不是对你照顾有加？谁让他对我好的？我就是不要。小姐，你听我说，高少爷是不是为您改变了不少？我不听。
小麻花，你不要再跟着我了。小姐，福帅在此，云将军拜见岳父大人。先别急着喊，我是云中卿，你随着下人喊我将军即可。是将军。你就是那个风流成性伤了我女儿心的高福帅？在下正是福帅。哼，你父亲是何等厉害的人物，怎么就生了你这么一个纨绔子弟呢？的确，家严之风福帅远远无法达到，但是希望将军能够给我一些时间，到时候将军定能发现福帅的优点。不必了。将军是什么意思？这是当年你父亲和我定下这门亲事时，你父亲送给我们云家的信物，现在就请你拿回去吧。这块玉佩，福帅本不应该拿，但是既然将军都已经开了口，作为小辈的我理应听从。只是福帅真的希望将军能够给我一个改过自新的机会。不用以后了，如果我送的那条古玉项链在你身上的话，就请你现在还给我。家的亲事就算了结了，回去请代我向你的父亲说声抱歉，说我云某毁约，改日我当亲自登门赔罪。哎呀，少爷，现在怎么办啊？姐，我出去看看啊。不许去。小麻花，你可不可以停下来？我心里已经够烦的了。哦。小姐，师爷来了。师爷，师爷。师爷，高公子还在门口吗？刚才是在的，现在就不知道了。要不我去看看。哦，好的好的。小姐，怎么了？热闹看完回来了？小姐，你真的不在意吗？怎么样，那个高福帅又在玩什么花样了？小姐，高少爷这次真的什么花样都没有玩。那是怎么了？高少爷乖乖的把定亲信物还给了将军。什么？小姐，之前高少爷要把玉佩给你，你非不要，现在握在将军手里，一点挽回的余地都没有了。那个高福帅一路上对我都是虚情假意，都是在演戏。没想到刚回来，我跟小疙瘩就被棒打鸳鸯，我们都没来得及好好的告别。小麻花，你就不要再难过了。小姐，失去小疙瘩我真的很难过。你
你就真的不愿意嫁给高少爷吗？不嫁，不嫁！这么容易答应退婚的人，我坚决不嫁。不嫁就不嫁，你干嘛喊这么大声音？你该不会是喊给自己听的吧？因为你心里想的和你嘴里说的根本都是不一致的。小麻花。这方面高少爷确实不错。接着说啊，以卑职一路来的观察，这位高少爷对小姐那是一片痴情，若是他们能成了婚，我想高少爷肯定会对小姐疼爱有加，今后在他眼里啊，绝不会有别的女人。哦，这和婴儿嘴里的高福帅根本是两回事嘛。是啊，这个高福帅啊，自从来了咱们欢喜镇，整天就去茶楼捧那个卖唱女，你说咱们这个亲家他一次都没有来探望过。哼，要说他不风流，我呀实在是不敢相信。夫人，那都是过去的事了，我相信高少爷现在对小姐那是真心诚意。你确定？哦，高少爷亲口对我说的，说要是得不到云烟小姐的真心，这辈子他就青灯半古佛算了。哦，老爷，你说咱们当初退婚这事儿是不是有点太草率了？应该多考察考察他啊。夫人，你这是在怪我吗？哎呦，我哪敢怪你呀，我是说呀，当初你坚决不退婚，是怕得罪了那个高向善，现在咱们又这样把婚给退了，你说那个高向善他能不气吗？那你要我怎么办？燕儿已经明确表明绝对不会嫁给那个高福帅，甚至还离家出走来抗议，你不是也天天劝我要尊重燕儿自己的意思吗？是啊，话是怎么说，可是咱们也要再观察观察这个高富帅，就这样把婚给退了也说不过去啊。哎，夫人，当初是你求着让我把这门亲事给退了，现在我把这门亲事退了，哎，怎么你的态度又变了呢？我这不是为了两全其美吗？以后别再惹是生非嘛。你这个师爷是怎么当的，到现在才跟我们说这些，刚才为什么不拦着我呀？哎，将军，是我的责任。是谁的错也没什么用了，现在说什么都迟了。不迟不迟。老爷，此话怎讲？刚才看门的守卫来报告，高少爷还没走，他正在门外长跪着请求原谅呢。这是干什么？福帅听候将军和夫人的惩罚。惩罚什么？福帅的罪孽深重，只有处罚了才能了却这俗世的烦恼，方能安心的出家。将军，请您亲自惩罚。胡闹，赶快离开，我怎么可能在大庭广众之下做这等事情。将军，福帅真的不是胡闹，福帅知道今天的一切都是咎由自取，怨不得别人。福帅也发过誓，今生如果不娶云烟姑娘为妻，那只有出家当和尚。请将军惩罚。快快起来吧。啊，只有将军惩罚了，小侄才能安心。师爷，赶快叫高公子起来吧。将军，既然你们都不罚，那么只有小疙瘩来了。少爷，小疙瘩，我们主仆一场
小姐呢？在里面绣花呢。那你这小姐知不知道外面发生的事啊？哎呀，你还愣着干什么？再不去禀报小姐，这少爷的苦不就白吃了吗？少爷，您等着啊。少爷，少爷，您没事吧？少爷，来，来，小心点儿。 小姐，你都没有看到，高少爷都已经被打得不像个人样了，真的好可怜啊！小姐，现在只要你一句话，高少爷就可以解脱了。我跟那个高富帅已经没有关系了。哎呀，小姐，你就出去看一眼，就看一眼好吗？哎呀，我就说我跟他已经没有什么关系了，你要我看什么？ 小姐，师爷，小姐还好吧？小姐，天快黑了，风也越来越大。如果这个高富帅坚持要在门口跪下去，我怕他会冻死啊。那怎么办啊？所以，将军让我来听听小姐的意思。小姐，您说句话呀。我没有什么意思。 一切凭爹爹做主，师爷，那将军的意思是？那当然是要把高富帅赶走了，他就是要冻死，也不能让他冻死在将军府的门口嘛。这都是高少爷自找的，我看冻死他算了，谁让他欺负我们家小姐呢？那个高富帅是疯了吗？刚刚中了毒针才大病一场，今天是要连命都不要了吗？小姐。 我恳告少爷这一次是真的不要命了。那高福帅不懂事就算了，小疙瘩也跟着傻了吗？就由着他们家主子胡闹。小姐，小疙瘩一边打一边哭，是高少爷非不让他停手的。打多久了？约莫有半炷香的时辰。小姐，高少爷一边哭，一边说着对不起小姐，真的。 看着都让人难过，师爷啊，你去告诉我爹跟我娘，叫小疙瘩别打了。是。
小麻花，去准备一些换洗的衣服，还备些药吧。嗯，知道了，小姐。少爷，慢点啊！还是依了他们吧。老爷，高公子来了。高福帅在此，拜见将军，拜见夫人。坐下说话。谢将军。少爷，你没事吧？我现在是看在你父亲的面子上，才接待你住进家里。不过话要说清楚，这并不表示婚约会继续，一切还要看嫣儿的意思。总之呢，现在是观察期，至于以后有什么结果，就看你自己的造化了。福帅明白，福帅也不敢有非分之想。在这里，福帅谢谢将军，谢谢夫人，给福帅这一次争取云烟谅解的机会。福帅一定努力，不辜负你们的期望。师爷，吩咐下去，安排上房，让高公子主仆住下。是。将军慢走，夫人慢走。你慢走。这个，哦。少爷，你怎么了，少爷？少爷，收！哎，我放了。我背你。少爷，要不总算是进来了，咱们在这儿歇会儿吧。歇会儿。慢点。千万别摇头啊！你一摇头，我心更乱呢。他这毒不可谓病入膏肓，但也很难药到病除啊。您这话的意思是，到底是能治好，还是不行啊？其实这毒倒也常见。哦，那好，那你赶紧给我开个药方子，我去抓药去。只是。独缺一味良药，这药性会大打折扣的。那没关系啊，我跑遍镇上所有的药房，我一定要找到的啊！哎，看来只是徒劳无功啊。这味药材多生长在悬崖峭壁，哎，已经绝迹多年了。大夫，我求求你，你一定要救救他，我求你。你让他活下来，活下来。要不这样吧，我一会儿给你开个药方，你拿着我的药方去村后的荒山碰碰运气，怎么样？好，谢谢。师爷，你这嘘，小声点儿。要是让将军知道我跟你们这些人混在一起，脑袋都保不住。小心点，汤都洒了。师爷，你们两个干什么？偷偷摸摸的。师爷有话要说。这能行吗？哎，
我觉得这个办法特别好，不愧是实验。可是，要是我们家小姐知道我帮你们，会怪我的。哎，小麻花，这不都为了咱们好吗？主子好，咱们才能好。将军和夫人那里，我自然会去打理。可是你们各自的主子，那就全凭你们自己了。多谢师爷，多谢师爷啊！受人之托，忠人之事嘛。我先走了啊。我该回去了，耽误太久，小姐会起疑心的。哎，在哪里呀？是这个吗？哎呀，到底是哪一种啊？云烟也不在，我这个门外汉，我根本不懂啊！到底是哪一种啊？是这个，还是这个呢？哎呀，到底是哪一种？我搞不清楚啊！哎呦，老天爷，你帮帮我！你帮帮我救老罗呀，千万不能让他有什么事啊。难道我的命真的这么硬吗？碰到我的男人都比我早回老家。啊，不行，就算拼了我这条命，我也要把老罗给救回来。我再找再找。药材多生长在悬崖峭壁，已经绝迹多年了。哇哇！哎呀，哎，这么高啊！哎呀，老娘是下也下不来了。哎呀，我必须得上去，不是吗？哎，应该就是他了，你。你别跑，你等着我。我，你，金疮散，赶紧试试。云烟给的。嗯，这是夫人给的，据说是皇上亲赐的。那又能怎么样啊？我得的是心病，把这体外之肤治好了以后，又能怎么样呢？少爷，你这么快就丧气了？不是我丧气了，而是我不知道云烟对我是真心还是可怜我。我跟你说，啊。这也行啊！啊，你要是不相信，自己问师爷去。不是我不相信，而是我在想，云烟怎么会在意这些？对啊，我也说了，我说咱们家少爷怎么可能干这种事呢？就是啊，这可是自降我们高家的身份啊。对啊，可是那师爷也说了，他说如果高公子不这么做的话，那他也无能为力了。哎，
师爷可千万不能甩手不管，他可是我们在云将军府里面唯一可以信任的人了。少爷，要不咱试试？试试。你看，这小麻花在云烟小姐边上给你说好话，你有什么好担心的？你就放心吧。嗯。啊。云烟呢，云烟，我高福帅真的是要拜倒在你的石榴裙下面。看来师爷真是个神人，每句话都猜对了。什么？你说什么？哎，少爷，我帮你敷药吧。早就跟你说过了，心病还要心药医。敷药吧。啊，哦。来，少爷。老罗。老罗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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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起来吃药了。你醒醒，老罗，快点儿，起来吃药了。老罗，老罗，你怎么了？老罗。我才刚刚找到药，哎，你可千万不可以抛弃我，你是不是就要弃我而去了呢？老罗，老罗，你给我醒醒啊，老罗，老罗，我不答应你就这样走，你给我醒醒，你给我醒醒，我要你跟我说话。你不准走！老罗，哎呀，天骄啊，你不要这么摇嘛！我是个受伤的人，经不起你这么折腾。都快要死的人了，还跟人家开玩笑。都是个快要死的人。你能不能对我好点啊？呸呸呸呸呸！不要说死，不准说死啊，不吉利的。还不是你先说的。哦。来来来，起来喝药了。啊，小心。啊，喝药。来。小心啊！起来喝药了。你呀，就爱跟我斗嘴，看，连老天爷啊都不要你的命。喝，啊！哎呀，大夫呢也来看过你了，啊，给你开了药方子，把药喝了，好好的躺个两天就好了。真的很没用，孩子们这么多天了都没音讯，在你这边我也帮不上忙。天骄，我现在就需要你帮个忙。帮你什么忙啊？去帮我找把刀来。你干什么你呀？你。不可以想不开的，你一定要活下去啊！你看我，我费尽千辛万苦，我帮你把保命的药都找回来了，这代表老天爷还眷顾我们呢。我是让你赶紧帮我找把刀来，再拖下去的话，我这命真的保不住了。哎呀，臭老罗，你为什么就不懂我的意思呢？我是说，找把刀来，把伤口划开，把毒血放出来，就好了。
香，甜，美。你屁那么大，等一下怎么生火？这也算大？那怎么样才最小啊？哎，少爷，少爷，你看你别着急嘛，我刚开始的时候也是这样，慢慢就会了。那我不是在做吗？你那么多废话干什么？少爷，师爷都说了，只有这样才能在云烟小姐心中改变你的形象。谁爱干谁干，我不干。哎呦，那可不行，师爷说了。师爷，没完没了的师爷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不是，你说，这个师爷想的什么馊主意啊？那也不能全怪师爷啊。谁在说我呢？哎，师爷，我说高少爷，这皮肉之苦都吃了，这点事儿就坚持不下去了？不是我坚持不下去，而是这些活我真的不会干吗？哎，我记得你曾经说过，为了讨得我们家小姐的真心，什么事儿你都愿意做。说过，我是说过，我也会坚持这样做的。高少爷啊，别怪我这个师爷，您要是不能够彻底的脱胎换骨，我们家小姐的面子是放不下去的。对呀，一定要换一层皮，一定要换一个人。有你说话的份儿啊！哎，小疙瘩啊，尽管说，从现在起，你就是少爷了啊！